这个立院新会期，蓝白联手退回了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开启了朝野对撞模式。民进党主席赖清德下达军令，民进党立院党团所有成员进入了全情参与模式，任何一场相关会议要全面迎战。既然军令一出，几天前福华饭店不是说缺席了10几个人吗？后来的圆山饭店，你看到了晚宴，大家都到了，果然罩子放得很亮。问题是能持续多久？现在就有媒体预言，赖主席的全情军令一下，绿委必反，那是早晚的事，真的吗？好，即将开始报信的观众朋友，我们来看一下赖清德的3权，好不好？1权、2权、3权，趴个 Olen 哪3权？他是谁？他是赖清德，是他出了3权，不是拳头的拳啊，观众朋友。第一个要全员到齐，是你不要说吃饭、晨委会、开会、院会。通通给我全员到齐，对，而且全员到齐呢，要全程出席。你跑去立法院开会，前面签到一下以后5分钟秀嘴酸嘴，不要乱杠哦。突然后面要表决了，人又少2个，不行，所以要全员出席，要全程出席，对，还要全勤出席。哦，全勤啊，是你不能来2次以后，第2个礼拜、第3个礼拜下军令。赖清德3权是要全员、全程跟全勤服从党的领导。为什么？因为整了嘛。来，俊亮哥，我跟大家讲过很多次了，这什么党？这阿爹呢？这些你罗比公你叫桥都办逆向，跟不搞那的阿爹呢？对，少年那桥都办逆向，他跑去给他纠举2次，给我们拍个段移。这就是赖清德啊！是之前台南议会的时候，有一个议长叫李全教，他说：“李全教社会哦，社会哦，200瓦刚不要给议会嘛，你就是这样啊。”所以他现在很气的，为什么？因为很简单，观众朋友，陈委会以前在国青联手党军购预算的时候，他就觉得我不需要买这个啊，所以你编来了，我不要审啊，所以退回联手6、9次。观众朋友看网络上有没有那个画面？那个是赖清德跟陈凤培哦，你们凭什么？你们凭什么？所以陈委会可以打丢一不会。打了他丢给来说，我们要全部的动员，不可以这样子，所以他要求民进党人全部都来。等下跟大家讲哈。好，那讲完之后呢？昨天礼拜3嘛，中常会讲完之后，晚上正好，因为他先前总统有跟立委在福华饭店，行政院长跟立委在圆山饭店，我们讲饭店最后哈，大家在那边吃饭。好，那先前有几个人没来？12个，哦，就要跟你来6个，12个没来。51位，好大的胆子，生气，我跟他气噗噗哦。51个立委。有12个没有来，大概就快1/4左右了呢，对不对？不好看。你几力冲啊？对，中痛呢，所以我就跟大家讲嘛，第一个我不赢啦，我很远，我在高雄。第二个，要跟你讲不装好，反正我们讲话你也不听，你都用自己人，对不对？所以呢，有12个没来，留下这个记录之后。一讲完了以后，全部都到齐了，罩子很亮全部到齐了。所以你要从这个角度看呐，因为蓝版也会看呐。你看话也给啊，目前看起来3个字话也给啊。他生气了，总统跟党主席下军令之后，全员都到齐了。那问题是，现在刘感霞跟律师说，阿利亚内村一心基督立起党，他最懂赖清德嘛。他说你就在这个时候在喊团结啊？为什么要喊团结？因为不团结啊，通常会喊团结，就是因为不够团结了。为什么要喊团结？因为不团结嘛。所以他就认为那12个没有来，不是只有时间都不上，或只有行程，大概跟你的我同心同德嘛。但是因为你目前是总统，你是党主席，所以当你这样喊的时候，他这样子暂时真的没有人敢不来。那当然大家都会去挑坚哥啦，因为坚哥有这个世间8策嘛。到中常会去以后就是拉正半个小时，讲了很多点嘛。可是说实在的啦，以我对王世坚委员的了解。现在既然都已经讲全党要作战，你作战也没用啦。他也不例外，不很简单的。第一个，总预算程序委员会还要再卡，对，因为蓝白没有给你过嘛，你又不编，那你把那个原住民进发补偿条例把它编回来嘛。就是蓝白认为你没编，所以退回去。可是民进党跟原住民的说法是我们明明就会发。那现在如果不能发是为什么？就是因为他们不审。军工将明年3%讲那个薪水没办法加薪是为什么？所以他们不审，所以就变成蓝白对撞。所以你要看懂赖清德他下令3权的时候，他就是跟你盯到底了。那这种状况下，大家会讲说，那能盯多久？一开始一定大家都全员到齐嘛，所有人都来开委员会，都来开院会，都来开各个这个程序委员会，这个9个人都要到。那会不会？有一些这是中评社啦，中评社香港来台湾的媒体，他就认为说，我在这不审你高雄的立委、台南立委不用去找红白帖吗？如果有时候，对啊，我早上经营地方因为真的说实在不会说全员到齐，除非是假动。他现在问题就是全程假动啊，你要全勤打开东爱来说那怎么办？可是我跟你讲这个军中有一个话叫做不打勤不打懒，
专打不长眼呐。暂时我相信，至少1-2个礼拜之内，大家就只好都只好就都来了。那什么时候会受不了？那就看蓝白啊。对，如果蓝白讲说好啦，我们可以接受这个总预算，让他进院会吧，然后之后复委的话，这个事情状态就会解除。对，所以这个叫做火车对撞，小鸡游戏，看谁是 chicken game。你会害怕，你是小鸡，我不是，那我就撞赢你哈。狭路相逢勇者胜，这是赖清德目前的算盘。刚刚讲那个画面，导播来个 take， 就是这个场，有没有？因为那时候他在当这个干事长的时候，他很气国青党69次的军购预算，所以现在看起来换成总预算，在程序委员会排不进院会了，他就要求所有的人都应该到，这就是当时赖清德他的愤怒。但是你在当这个干事长的时候，你有没有挡过马政府的预算？你有挡过啊。所以过去有曾经绿请蓝重编，现在蓝要请绿重编的时候，国民党跟民众党觉得说我们也有道理啊，我就要你把那个刚刚我讲的这个原住民的这个进发补偿条例编进来嘛。可是他的态度就是强硬，要求全程全勤，还有要非常的这个全部参加。那这种状况之下的时候，蓝绿白就是对撞，民进党看来没有想要退的意思。对啦，这个就是一个双标。16年前你给他退回去，好为人民把关，结果呢，16年后被蓝白退回去，就叫做不理性。对，所以呢，现在重点就在于说赖清德打中你啦。可是第一个，你的委员受不受得了？第二个，你整个行政团队，包含现在执政的是民进党，是今天桃园这个事情就被民众质疑啊。第一个，你跑去北海道，到底是去考察还是去玩？好，31万的这个预算虽然不是很多啦，可是3个人今天跑去北海道到底干嘛？北海道我很熟啊，北海道就是棕熊啊，可是他的预算是要去北海道考察黑熊。可是黑熊在九州啊，你跑错地方了，不一样嘛，哈，所以就重点就在于说，你北海道是棕熊啊，根本不是黑熊，你怎么会有这个预算？所以看来看去就是真的是考察吗？还是跑出去玩？是。所以你当这些部会都被质疑的时候，这个是监察院，那行政院各部会呢？你现在卡在那边以后，蓝白的立委比较菜，他会开始就会变成是简单讲的，观众朋友，这就是已经全面开战了。对。那有的像王金平，他给他协调一下，像以前阿扁啊，对不对啊？我们来拜会一下。但是赖清德的个性是不妥协、不退让的，要求所有民进党立委全部备战，每一场立法院的会议，即使51票会输，通通不准缺席，全部都要到。好，明显这2个层次啦。第一个就总预算案退回为人民监督、合作之友，怎么变成不理性的呢？第二，赖主席下达的3道军令能持续多久啊？会不会现在照着放很亮，结果学期走到一半，狼龙浪杠给他糟糕不半价。行政院把总预算送到立法院，那立法院就进入复委的程序。那现在是退回程序委员会，并不是把所有的预算删掉嘛。我觉得是这样子啊。第一个，行政院送出明年度的总预算是史上新高，税出跟税入都是超过3兆，开玩笑，3兆哦，不是3亿哦，所以史上最高的税出，史上的最高的税入，还有包括其他的，有没有不变？有没有像赖清德当初2008年担任立委讲说，你中央政府总预算就是不编？那你有没有高估其他的预算都不能动吗？都不能删减、不能审查吗？所以行政院是这样子的。第一个，我觉得当立法院对你的国会对你的总预算有意见的时候，这叫行使在野党行使监督权。那你行政院本来就是要软一点啊，姿态要软一点啊。然后你的行政院长卓荣泰说，希望赶快朝野协商，可以让他复委。那结果好像行政院长扮白脸，那扮黑脸的是谁？赖清德啊。赖清德说全部都要硬起来，全部都要论述清楚，然后还讲说他的意思大概以后天天都假动啦，就刚刚那个王同学讲的嘛，如果天天假动的话，礼拜1委员会假动，礼拜2程序委员会假动，2、5院会都假动，以后谁去那个胆小鬼游戏，谁会先退让？就说当民进党执政党踩这么硬的时候，原先该沟通的是执政党现在没有，你踩这么硬的时候，谁会先退让？那我问你可是哪25，党刚要不假动的时阵，蓝白铁你们造吗？刚刚伟汉讲到，地方你不用经营吗？也就是说，媒体预见到的那种，可不要打个动给你换啦，无头给你贯彻该学期末啦，过上面全勤，你怎么看？就说特别中南部的立委啦，通常我这样子啦，院会立法院很久都是惯例的啦，大家都会买礼拜5大概中午的那个高铁票回去。中南部为什么要赶行程呢？你从台北回到中南部至少2个小时出高铁的时候赶行程，所以天天假动的时候，中南部立委被安怎行程都变照啊。都没调啦，地方会有压力啦。那第二个，执政党包括绿的侧翼开始在网络上说什么再怎么野蛮啊，谁砍预算啊？执政党国民党的立委蓝白谁砍预算？拜托，
预算根本还没审查，砍什么预算？朝野持续对抗下去的话，我觉得烽火连3月了。最后伤害的、倒霉的是谁？我觉得执政党要想清楚。总预算案牵扯人民你我的荷包，直接相关。当然，最重要的也是这几天关注度最大的，就是电价。这几天电价审议委员会会决定你我荷包会不会变得更扁。今天传出了民生用电按兵不动，但是工业用电最高可能要涨到15%。工业用电一传要涨，工商界第一个跳出来，涨幅太高太大了。但是更严重的问题是，能源政策你不改，再拨补，再涨电价，台电亏损只怕会越补越大洞。今天你来看到出现这一幕，师铎奖的颁奖典礼，清大的核电专家李敏教授上台授奖哦，总统来颁奖，你看他上面的 T 恤写什么？以核养绿。4个字这么清楚，这么另类的沟通，总统不知道有没有看见呐？当时赖清德总统呢，在就职的时候跟我们讲说，要把台湾打造成 AI 之岛。那 AI 最重要的产业，包括我们讲的这些工业用电大户，特别是半导体产业，就是重中之重。但如今，如果你把它的电费调涨了，比如说平均15%，你仔细看这个细项。超级用电大户指的是谁？我跟我讲，台积电绝对就在里面。半导体资料中心 （data center）， 请问一下，这哪一个不是 AI 最重要的？调涨之后会产生什么效力？毛利率会降低，竞争力会降低。显然，这对所谓的 AI 发展不是一件好的事情。当然，你会讲说，哎呀，宇轩，可是我们是民生啊，我们关注的是民生的焦点啊。当然，好，他说哦，自行车啊，汽车零组件，这叫什么？这种重工业、机械产业只有减半，但是食品加工业的动涨。听起来很好，对不对？但各位，你错了。为什么？大前提就有问题。台电说，因为拨补下不来，所以呢，10月我们民生不涨，但是产业我要调涨，最后终极效果会造成什么？还是会有通货膨胀。再第二件事情，那过去不都是跟我们讲说用拨补的吗？用预算的吗？为什么现在说因为没下来我要涨电价？各位，这是一个谎言，你知道什么吗？因为我们的立法院从10月、11月、12月才会开始什么？审预算，也就是才会审拨补，所以请问一下，10月份没有拨补，这个是预料，这根本来不及，肯定是下不来的啊。对，而且这是预料之外的事情吗？当然不是啊，这是预料之内的事情嘛。所以等于就是台电只是在找一个理由，硬要涨价，就是要涨价。那大家不禁想问，这不就是验证了你的能源政策从头到尾失败吗？因为预算、能源政策都是什么时候定的？都是你去年度就已经定好、定清楚的事情。是，但你现在却要拿台湾的产业未来，甚至是我们民生很有可能面对到通货膨胀的压力来买单，请问合情合理吗？最后这句话是重点，拿台湾产业的未来来买单，合情合理吗？为什么？刚提到这个第一个被砍向15%的超级用电大户 AI data center， 这个对台湾的经济来讲何等至关重要啊！当然啊，因为你仔细看哦，8月份的景气用电率，这个你就可以看出一个东西，这个叫做电力景气灯号。换言之，它把2个东西都融合在一起。你想想看哦，8、9、10、11，这个是什么？去年度的，好不容易到了现在，我们讲亮了黄红灯哦，所以代表景气好不好？很好。AI 用电呢，非常的我们讲发达，而且产业昌旺。但是偏偏在这个时候，你跟大家要去涨电价，那既然我都好奇一件事情，你把电力跟景气全部画在一起做一个灯号，那不就代表电力的供应、电力的价格跟景气之间是有息息相关的关联吗？所以你仔细看哦，商业界全部都跳出来，有人说，哎呀，一次调15%太高了，包括我们讲的林柏峰都出来说会影响民生年代。推动物价，这就是我刚刚谈论到的一个重点嘛。甚至想说，如果拨补已经涨了电价，那我就请问一件很简单的问题啊，你现在说没有拨补嘛，所以要调涨我们电价，要我们产业负担嘛。那等到你拨补金额下来之后，那你要不要退还给我们？这个最简单的道理啊。但我跟各位讲，根本上的一个最大的问题还是什么？因为现在整体的电价呢，平均大概每度的发电量呢，大概3.85块左右，这是成本。但民生大概3.5左右，所以它等于就是说，民生这边不够。我就要把所谓的工业用电拉高到可能4.2甚至4.3甚至更高，持续往上调。那我就问一个很简单的问题：为什么不能把3.85下降下来？因为理由很简单，你打死就不用核电嘛。所以回过头来就4个字：能源政策。来，这张图已经告诉你了，能源政策为什么不去检讨？这才是最追根究底的呀。俊阳哥，这个是让我最火大。来，各位，你知道台湾1年哦，总共需要用电量多少吗？2000亿度电。对不对？所以那你知道现在风力发电未来规划的目标是到多少吗？哦，大概195亿，也就是呢大概到9%左右。但你知道这一根哦，
刚才几就是它一座风力发电，他现在说我要花9000亿购置嘛，国产化嘛，一座你知道要发的电大概多少吗？多少？大概800万瓦而已，就800万。那我还踩龟机啊！啊，对，所以我跟你讲哦，800万大概1/1000不到哦。1/1000有没有我都打上一个问号哦。是，但是他跟你讲说我要盖9支，对不对？所以我要花9000亿一起嘛。本土化呢就只有怎么样，你知道吗？勾几基，刚才几基年啦。其他的都还没弄成啊，本土化呢说仅2成而已，而且未来这个本土化政策搞不好会取消掉哦，因为你想想看，你花越多钱，未来电价是不是都会反映在上面？当然啦，我成本越多，我未来的我需要的收入就越多啊，所以他们说光是这个第3期的完工，对不对？并网时间可能都会造成缺电，那我就不禁好奇一个很简单的问题，我们那时候讨论到核3、核4，特别是核4厂，不也是讲到几千亿的问题吗？就你有钱去搞这个，不到1%。不到1/1000的，那一根800万，然后我们的需求洞口1年2000亿，然后你搞这个杯水车薪的东西，只是为了国产化，然后有时候国产化国产到老半天，中间这一根里面都时不时还会发生中国的零件，就搞这种事情，所以我拜托一下能源政策想清楚，不要把钱浪费在不必要的地方。所以这个就是无言的沟通。你来看看今天施铎讲这个现场，哇，这个太有滋味了。那当然嘛，因为我们讲核电就是扎扎实实的，又便宜，对不对？然后呢，又可以供定，大概至少一座核电厂1%嘛。所以就有一个我们讲的大学教授，清大教授李敏忠，他穿的什么？他穿的是个以核养绿的衣服。他就跟你讲说，我没有要跟赖清德总统抗议，我也没有反对他，我只是在提醒他说，应该要做该做的事。人家是施铎奖得主哦，得主哦，对不对？所以他在表达说，这是民间现在普遍的声音嘛。大家其实不在乎电到底哪里来，只在乎一件事：你电价怎么样，会不会缺电，安不安全。只要这3项都能符合，我拜托意识形态不要再来作祟了。好，凤馨，你看到15%，如果依照现在消息涨了，前一波补如果真补下去，今年过了，那明年怎么办？明年它还会继续的亏损。我现在可以先大胆的预言，就算它涨了这15%，它还会继续的亏损。我先讲它对于产业的影响是什么。其实昨天呢，亚洲开发银行它已经对台湾的产业发出了警讯。他说，台湾呢几乎在所有的产业过度依赖半导体，过度依赖 AI。一旦呢半导体跟 AI 发生了任何的状况，台湾其实没有任何其他的产业可以弥补。那我们现在因为半导体很热，所以我们现在涨电价。那涨完了电价之后，半导体也许有部分的公司他们获利很好，可以负担得起这个电费的上涨。那半导体以外的公司呢，它其实就是雪上加霜，它本来情况就已经不好了，它还要负担更高的电费。你的一度电，你的发电成本只要超过2.4元，你通通亏。那现在完了，你现在到那个台电的这个网站上面去看哦，有什么发电是2.4以下的？只有2种，核电跟水力。哦，就连燃煤都在2.4以上哦。天然气也在2.4以上哦，那更不要讲说太阳能或者是风力发电。那么台电自己的太阳能跟风力发电还算发电成本低，可是他买来的风力发电一度电是多少？静香，你猜一下。刚刚我讲说2.4嘛，对不对？好，要这个是成本才行嘛。我告诉你，6.54。所以一度电就亏4.1块1，一度电就亏4块1。煤炭发电也贵，天然气发电也贵，石油发电也贵，然后你的买的风力发电，你买的太阳能关键，通通贵。你就算涨上去了，你明年能不亏损吗？所以我在这边才会大胆预言说，它明年还会亏损。所以这个是能源政策的错误，因为明年的核3厂的2号机要停机了，所以你到最后最便宜的这个核电就没了。对，你拉低成本的部分没了之后，你剩下来都是高成本的发电。但我最后提一点，就是我就觉得很奇怪，为什么燃煤发电跟天然气发电会这么贵？因为我知道国际的煤炭跟天然气的价格，其实都已经回到了2021年。以后的最低水准了。我现在告诉各位啊，它几个有计算的标准。如果用天然气来看，亚洲地区的天然气，我们用的是普世日韩指标，现在是13.1。2021年的9月27号，那时候还没有俄乌战争哦，所以也不算高点哦。其实那时候是29.2，是现在的2倍。是。现在是2021年的1/2，但是结果我们现在成本还那么高，可是。大家没有人敢去检讨台电，
到最后呢，全部都检讨纳税人跟用电人，你们为什么不肯多花钱来让我们好好的去在这个店里头多多的去发大财呢？观众朋友，现在联合国大会正在召开的同时，赖清德总统他在昨天的清晨，针对国际峰会录影致辞，再向国际抛出了新两国论，喊出了民主台湾跟专制中国互不隶属，让国台办立刻炸开了。同一时间，你看到几个小时之后，中国火箭军相隔44年，再一次向太平洋射出了洲际飞弹，飞了上万公里，落在夏威夷南方的公海。你看看，两岸观光好不容易出现了一点点交流的火苗跟曙光。陆客团来了之后，自由行的也来到了金门了。这一下会不会浇熄好不容易复苏的一点点火苗呢？就像刚刚我坦白讲，因为现在时空背景大不相同，你要知道现在是什么时候？是美国总统大选的期间。对，所以不管是抗中，不管是反中，这些言论呢，变成是一个选举的主旋律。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赖清德当然能够畅所欲言，爱讲什么就讲什么。毕竟因为现在这是美国希望的发展。对，但各位一码归一码，现在选举期间，美国选举期间可以这样谈，但不代表以后就可以这样谈。但我们先看赖清德谈了什么。第一，他是在联合国的场外。你大家想说吓死了，赖清德走入联合国，那里面还得了，对不对？台湾不就没有什么2758了嘛？他在场外呢，用录制的方式呢发表一度谈话，说强调民主台湾呢跟专制中国互不隶属。各位，这个请问一下有没有脱离他在我们讲就职演说里面的范畴？没有，其实大概就是定差不多这个意思。对，真的很多人解读说这个是一中一台嘛，甚至这是两国论嘛。他说这是国际公认的长久客观事实。但讲白了，讲这一段话，我们讲台湾人，包括有些人可能听得很高兴，是。但请问一下，中国听了会高兴吗？不会，当然不会嘛。所以马上给你洗反射，说赖清德就是不断的挑衅对抗的恶劣本性哦，开始又在批判了，又在骂了嘛。国台办马上气到炸锅了嘛，对不对？绝对跟你开杠了嘛。但我跟你讲，炸锅是一回事哦，这一次不是文攻而已，还有武吓哦。为什么？因为他说我要回应你，隔44年哦。就顾不拍啦，他放了什么洲际导弹？他射哪里？就射到太平洋那个我们讲的公海的地方啦。但有发射成功嘛？所以大家在想说，那这个很显而易见的，你就是在耀武扬威、秀肌肉嘛，就是在回应赖清德在这个联合国场边外的一个讲话。但现在大家不禁好奇是，所以我们要把事情厘清清楚，你到底是要跟中国对抗到底？还是要跟中国和谈，因为这件事情很重要啊。如果你要杠到底的话，那台湾人当然要站在后面嘛。那你如果要和谈的话，那你现在做这件事干嘛？你干嘛要去挑衅人家嘞？对不对？它就是两种可能嘛。所以他们现在在讨论说，谈判的部分最重要的是什么？观光。观光是我们讲民生经济交流的一个最大的重点嘛。那请问一下赖政府有没有要跟中国来往观光？我看起来是有啊，你看那个金门、马祖不是开放陆团自由行也来了，我们交通部长也说有嘛，对啊，对不对？我们看起来是有。梁文杰也很客气嘛，对不对？梁文杰是说他还要去玩黑悟空还是什么之类的，对不对？是没有说真的要吵架嘛？但大家们就很好奇啊，那你这样子到底是要吵不吵嘞？因为你看哦。两岸现在呢，光是以金门这个我们讲踩线团示范点来讲，确实是有陆客来啦，言出必行啊，真的有做到哦。包括27个陆客那时候去金门展开自由行，各位这是一个突破口哦，因为团客跟自由行意义大不相同。但诡异的是，你知道什么吗？团进团出的自由行团进团出的自由行，为什么那么不自由的自由行呢？就我跟你讲，这个就是示范赛嘛，我们讲样板嘛，测试看看压力底线在哪里，行不行得通。所以他们说招待这个自由行的时候很怪，你知道吗？我们个怪法，那理由很简单，就是说明明呢应该要去很多景点，对不对？结果没有，全部大家都很像这个我们讲的小学生一样，老师对，哎呀，我们到这边，然后都是很安全的地点哦，没毛病的地点哦，比如说什么家乐福啊，比如说。你到金门去逛家乐福，不是嘛？叫安全嘛，不然等下去不小心看到中华民国国旗还是什么的乱七八糟，会长针眼，就乱得到嘛。所以他们就说期待跟差距很大。对，因为本来想到说这种带的大把大表都要 cash Michael， 你知道吗？是银联卡到处刷那种，就不是嘛。那另外也有团客，那团客也是一样，不只是家乐福哦。你知道团客更特别是什么吗？一团一团来。进来之后说，哎呀，这个徐总哦，哎呀，张总哦，哎，就每个都总来总去的，不是啊？你跟我讲说刚好有一个团是，然后全部里面都总经理，都严选的，感觉都是高官，哪有这个可能？所以肯定是安排好了嘛，官方安排好了，就是要来这边测试看看嘛。但我们今天来讲说，民间没有正式交流。
到现在为止，大家都还是示范赛，所以不禁会担忧一件事情啊。请问示范的目的在什么？测试。测试的目的在什么？加强交流啊，看行不行得通。是。所以行不通的话，测试会怎么样？你知道吗？就像我们讲公司3个月试用期一样，那就把你废掉了。对。所以大家现在担心的说，会不会到时候闹得一个不可开交？到时候两边搞不好又撤开了，对不对？那我们到时候陆客的这个我们讲的希望，不就又落空了吗？所以现在有一件事情呢，反而不是说中国这边会不会随时撤出，反而是台湾这边不愿意把门打开。那为什么会这样讲？因为平潭线这个东西其实已经等非常久了，对不对？他们想说平潭到台北这边，希望双边航运至少能够先通嘛，结果没有想到已经申请了几次。他们向我们申请哦，不是我们向他申请哦，20几次了，那结果全部干嘛？都驳回没下文。所以现在最诡异的氛围是，即便赖政府嘴上讲说希望能够两岸交流、刺激观光经济发展，但实际上至目前为止还是以意识形态，甚至是我们讲的两岸关系作为一个挂帅，甚至前提作为一个挂帅。所以在这个情况下，真的能够等到春暖花开吗？还是会不会变成兵凶战危？恐怕还有得瞧。好，明显我们现在看到了，两岸到底要走向和还是走向对撞？讲一件事情，大家很有感，就是观光。人客拢来搞金门啊，团客来了，自由行今天也上岸了。结果乌姐的新两国论，会不会好不容易要燃起的交流的一些火苗，又够给我花起啊？俊相讲得很好哦，原本今天陆客自由行来啊，觉得很好，大家要消费一下。好像结果说底下好像要春暖花开，好像寒冬要过去了，两岸感觉好像就要和解，就说要交流了，陆客要重新恢复了啊。结果不是呢，我们赖总统讲的那一句，好像变成两岸又是两国论，好像一边又摆硬的，一边又放软的姿态一样，两岸变成最熟悉的陌生人呢。今天陆客啊来到金门旅游，好像原本大家都很熟悉哦，讲一样的语言啊，结果好像感觉 K 啊那样，不晓得他们要到底怎样，是大肆消费、大肆采购呢，还是点，因为赖总统这样讲了，我就通通不消费了，所以。包括陆委会前几天包括梁文杰也提到了，说陆客来了，我们的团客就会过去了，感觉好像还不错哦。那结果今天的讯号到底是怎么样？刚俊相也讲得很清楚，和或战现在变成两岸之间是在十字路口，我现在是亮着黄灯，到底是要变绿灯，还是要变红灯，还是我可不可以过马路，还是要继续停看听呢？那我就问了。当然，我们晓得联合大会正在召开，赖总统两国论也都不是新闻，反正他就职演说，他也是这样的论调。我的意思是，这种是早说晚说，挑时间说，挑在联合国召开大会的时候诉诸国际，是我们可以理解。问题是没有想到两岸有很多交流的契机，这个时候需要呵护吗？是，就有很多东西。我那国安当然。中华民国要参与联合国、参与国际组织，大家都支持。为哪边公套第一，马赛的顶美丽啦，就说有一些话时间点要讲好。如果两岸要和解、两岸要冰融的时候，有些话可以忍一下嘛。那譬如说国际宣传，你要让外交部或让友邦来讲也可以啊。当那些话从总统嘴巴讲出来的时候，你觉得听到人家会舒服吗？而且你会看到这个时间点，简直是一个超完美剧本，一部写好的剧本。凌晨总统诉诸国际。发表了这场演说 ，get go 几个小时之后，你看看，我这边打一个问号，回应赖演说，44年来第一次的洲际飞弹试射就给你飞到夏威夷外海。几百公里外的公海掉在那个地方，11000公里耶！你说临时要准备哪有这么刚好？问题是它就像是写好的剧本，你凌晨在那边新两国论，我几个小时之后就给你打飞弹啦。就说两边现在感觉陆客来好像要冰融了，可是感觉上层结构还在玩硬的啊。我一会儿我就跟你说两国论，对岸就给你刺激一下，说我试射飞弹啊。如果这样。敌意螺旋一直在升高的时候，下一步会怎么样啊？所以两岸是这样子啊，双方都把握紧了拳头，可不可以松开啊？松开的时候才能握手言和啊。如果两边都是看拳头，两边都是展现 muscle 的话，那之后会不会就真的干起来打起来了？真的要这样子吗？所以现在把双方都要把那个奥丙青先掉下来一下，多一点笑容，多一点温柔啊！我觉得地方包括民间期待的是什么？期待的陆客希望两岸经济可以和解，两岸经济都可以起来，然后包括观光客带动基层的发展，观光的发展，这些才是大家需要的门气而已啊！我觉得大陆有时候也反应过度，也不需要试射飞弹啊，只是这一种那个两岸的敌意螺旋是大家非常不乐见的。国旅要拼转机，转机在哪里？今天我们给大家看到。
没有特色，你要怎么吸引人呐？来，这个看到惊人的统计在这里，旅宿业上半年平均算下来，一间房每天的收入只有747块钱。我可怜不？到底哪里有特色？大家想破头。我们来看看他山之石，新加坡刚刚结束的 F1 赛车创造了32亿的收入。再过2天，后天台中有一场 F1 赛车秀，一推出3万张票已经卖完，估计会吸引10万人次的来欣赏。问题是赛车不是天天有还有什么特色可以吸引更多观光客来台湾？你知道疫情解封之后啊，很多人就说哇，国内的观光旅游应该是大复苏了，对不对？对。而且呢，不是讲说日本、韩国客啊，很多都到台湾这边来。结果你知道有网友啊，就去想说，那如果全世界各国都在抢这个旅游观光商机的时候，我们台湾跟别的国家比起来怎么样呢？就有网友发现到说啊，这个马来西亚在2023年的时候，它的旅游人次居然有2600万人次这么多。那台湾呢？台湾呢是648万人次啊。那结果呢，很多人就讲说，天哪，你这一比起来之后，人家6665 1/4， 4倍左右的这样的一个，对呀，到底凭什么马来西亚可以吸引这么多的观光人潮？但我觉得第一个啦，因为马来西亚的占地非常非常大，可是大你就一定有人去吗？没有哦。网友说什么？他说我跟你就光比较吉隆坡好了，吉隆坡呢，以他们这个实质上有去的这个状态，发现到说住饭店啊，真的很便宜，你知道吗？而且再说什么？它因为这个马来西亚也集合了各个不同国家的这个人种啊，在这里面，所以你去观光旅游的时候，发现到说哇，我吃也可以吃的很多元、很多样，甚至说什么，你知道，它比以前大家讲说香港是美食之都或什么，他说没有，它比香港还要便宜耶。甚至呢，我们刚刚提到说，因为它占地非常大，对不对？所以它的郊区非常多的这个景点。好，那最残酷的就是这样，没有比较，没有伤害。这个马来西亚的这一块，如果你去那边旅游的时候 ，CP 值啊，甚至比你来台北或者台湾旅游来得高啊。所以呢，这里面大家就会发现到说，真的我们这个整个疫情开了之后，是不是好多人开始观光旅游了？联合国世界旅游组织它的统计说，今年1到7月份国际旅游的人次达到7.9亿对，难怪我们之前不是讲到说那个转机有没有？航空公司大家就去抢客人，这个已经恢复到疫情前96%的水准哦，96%哦，是，大家记住这个数字。那台湾跟它对比，我们有没有恢复差不多的数字呢？好，那这个就是现实的问题呢，我们并没有达到。按照观光署的这个统计，将近1年的旅客只有到疫情前的65%，这个跟其他国家的这个比较相来，这个落差就出来了。是，甚至呢，你讲说，那如果有的话，我们最少也有开始恢复了，对不对？可是你知道吗？我们的这个所谓的来台旅游的人啊，居然高度集中在一些特定的地方。为什么？你光看哦，就是说这个只要看信用卡消费就好了，因为现在很多人讲说不用无现金的这个旅游嘛啊，你知道吗？我们联合信用卡中心统计啊，93%的旅客是集中在6都啊。哦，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恢复的平均水位只有65%，是远远不及世界的96%。然后这个65%里面，又绝大部分都集中在6都之外。龙丹谋狼啊，所以这个对于我们整个观光旅游来讲，确实是一个警讯哦。那能不能作为调整呢？我们光看旅宿业者就好了。哦，这个最明显了。连锁旅宿业者他们其实统计，在今年上半年平均每个房间的收入只有747块啊，是，比去年同期900块大减17%。好，我稍微解释一下，说每房的收入仅747块的意思，就是说它大概有个平均值啦。那这个平均值下来之后，当然也有空房啊，也有5星级的，也有一些一般比较便宜的。民宿这些通通来给它作为计算的时候，就发现到事实上我们的连锁旅宿业者啊，他们的住房的这些东西其实没有因为观光增加而有所增加他的收入哦。对啊，你去想一件事情，一间房间随随便便也要1000块、2000块起跳，会有747这个数字跑出来，就代表房间空占的地方，大家起棒，狼龙不记白啊。那你想想看，我们要去旅游的时候，食衣住行娱乐不是全部会绑在一起吗？是。那你的住的部分受到影响，那你的行交通呢？对。像我们之前曾提到过，像这个所谓的出租共享汽车的这种东西哦，本来不是在国内大家觉得前景一片看好吗？没错。结果没有想到 iRent 现在也发现到说，没有啊，为什么？我们以前是因为疫情的时候，大家在国内旅游，所以用车的人多啊。是。现在疫情开了，结果我们国人也跑到国外去旅游的时候，你知道吗？出国人多到去排挤到国旅的这个所谓的车辆使用率，反而首次出现上半年亏损的这个情形啊。所以这个是非常大的一个
警讯，也是一个讯息，国旅要怎么救？来看看，这可以说是国旅的第一直击的现场。你看人都跑到哪里去了？加隆博朗啊呢？好，我觉得这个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我的人再怎么努力，可是我要跟老天争抢饭碗的时候，老天只要稍微有什么动作的时候，是你的旅游就受到影响。就像高雄六龟跟桃园这个地方，你记不记得？因为4月的时候有地震，然后7月的时候不是凯米台风啊，那造成什么南横公路受阻嘛？那这里受阻之后，我觉得虽然就觉得说你这个灾后复原啊、重建啊，事实上赶快就把它恢复交通。可是呢，旅客基本上有一种所谓叫预期心理，他会觉得说我去这个地方很有可能景色也没以前漂亮了，然后呢再去我可能会有一些担心或干嘛。虽然在地的业者不断的强调说我们这边没有问题，大家可以来，可是你知道吗？以这个所谓的藤枝森林游乐园区啊，这些丰原或干嘛，居然发现到说他们生意少了80%，甚至还有做这个所谓的旅宿业者，尤其像温泉，为什么？他说我的温泉也没人泡，甚至我有包含像以前有一段时间大家不是很热衷那个什么露营，对不对？车宿啊，然后这些的没有了。他说还出现到有些场地，人家一顶帐篷就给你包全场的这样状况的发生啊。重点是特色。你到底有什么特色？有了特色，人才进得来呀。所以你知道各国都竭尽脑汁想尽办法，你知道？我举个例子像新加坡是20号到22号的时候才办了一个 F1 大奖赛啊。你知道在画面上面，新加坡其实推广 F1 赛车，已经推广非常久了，你知道？但重点是它的观光收益啊，它光门票的部分是从6650块起跳到多少？个十百千万上到15万一张票，居然你知道吸引了30万人的这个观看啊！整座城市都是我的赛道你现在看到这个赛道，它其实有点封闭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对不对？可是居然创造了32亿的观光收入啊！那我们现在我告诉你台湾其实很多县市政府也在想办法，其中像台中在28号的时候跟你说我要举办一个什么红牛，你总知道吗？红牛经常做一些极限运动的挑战哦。结果他说呢，我这个红牛的show run in 台中啊，他说呢，我们呢也要28号的时候在七期这个地方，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你刚刚我们看到那个新加坡是跟你封路的，是那个整个那个封闭式的赛道。他说没有，我在七期这个地方马路上面开给你看。你知道吗？当时跟你讲说我有3万张票啊，你知道居然跟你讲说开卖之后立刻就完售那台中现在就预估就讲说，你这个3万张票是这样，但我最少可以吸引10万人左右到台中这个地方啊。所以我就讲你今天虽然有遇到说像这种所谓的天灾，你可能没办法阻止，但你如果有心要去发展观光，有很多东西是真的可以找到观光的活路啊。台北市刚刚任命了第3位的副市长。这位是谁呢？是由副秘书长升任上来的张温德，他的专业领域跟李四川高度重叠，而这个任命立刻就被解读为2026新北市这一仗，川博选定了。伟汉，真的吗？这个人叫张温德，观众朋友，他来当台北市的副市长。名字叫张温德3个字，原因理由也是3个理由。为什么？第一个理由，因为你现在再不补，以后就没得补了，所以赶快得补。对。那有人讲说，这跟李四川有关来，李四川的那个川看起来也是一个山第3副市长怎么都连接在一起？我来跟大家讲先讲第一个原因，就是你现在必须补，因为谁知道下个月会不会掉到250万以下，那就没得补，所以先补上来，副秘书长补上来。第二个。张温德他的专业领域是什么？是都发局，是都市更新，是都市计划，而且也有工业背景，工程专业。你看那垮掉有说，台北市不是有个副市长可以共推吗？那个是像李四川川北的共推对吧？还在共推共的说呢，台北共料共新棒，他跑去选新北市长。问同学明显的把你糗。你讲招去新棒奇妙嘛？我怎么办？没关系，对不对？我们有阿德，不是赖清德，是张温德就好了。所以这个说法就甚嚣尘上。在台北的政党区，我等一下跟你解释。跟你买通。那第3个理由是什么？第3个理由是他是都发局都更处蛋起来，苏娘娘。现在柯文哲案子是在办对呀。金华城一个。对。北市科一个，对；南港 BOT 一个，对；雨果市场一个，对；一代行的啦，对。以后台北市政府要不要出来跟大家说明我们相关的立场是什么？要啊，就让大家问你啊。那如果一审有罪或者是被起诉的话，金华城要不要停工？要。谁来回答？对，找一个懂的人来讲，他懂嘛，所以他这样以上3个理由大家清楚了吧？好，那讲到这3个理由当中有一个是很政治的，就是李四川。我就要讲到李四川了，为什么会跟李四川有关？观众朋友，严格上来讲，他没有办法连接那么久，为什么？俊阳哥，今天是2024年9月26号。那请问
离选举还有多久？观众朋友，离新北市长选举还有多久？整整2年呢，2年多。对，因为到2026的11月底才选啊。对呀，还有2年又2个月呢。是，那这样加起来多少？50个月，怎么可能现在就补？那李世川马上就要跑吗？我就跟大家讲，我认为好不好？我们不要绕圈，李世川会选2026的新北市市长啦。他终究会去选。你明显搞到共了啦，啊，李世川选2026啊，等一下议员我一个共啊，就会是他啦。我认为就是他，但问题是不是现在啊？他要走也是2026的农历年过后才走嘛。他现在是2025了没有？都还没。所以你说补这个议员，李世川要走？没有，不是这个原因。但是呢，补进来以后，等到李世川到时候要离开了以后。他至少就在了哦，所以李世川的原因拉进来，不是即刻说，因为李世川下个月要走了，所以不要再去问李世川了，你也不用再去问蒋万安要离职，蒋万安只会唱歌给你听而已，他不会给你回答哈，他就说什么爱我别走哈。对，好，所以呢，李世川要选新北市的这件事情，基本上让大家看起来都在期待，可是没有立即发生的问题，因为他还要处理很多。国庆晚会在哪里？对，大巨蛋啊，二姐将会要唱歌，再来张惠妹、周杰伦，所以李世川的问题，还有整个台北市公务的问题，李世川还在顾着的，只是补了一个张文德，以后大家讲说他有可以取代或者是说帮助川博的一个功效，所以就直接连接到李世川要选新北市2026，一个嗨，麦克文我这样啦，魔力打刚算计耶，他不回答这个问题。而且你这样让我想到，今晚我们觉得红台吗？那个台风在海面上停留越久，那个卷起的那个水汽威力越大。你看它留在台北市越久，大巨蛋对演唱会，这个都对李世川加分呢。对，因为李世川他就是铁起的共推啊。我跟大家讲，选总统真的不一样。侯友宜当市长，他的得票这么高，狂赢苏贞昌跟林佳龙，可是选总统的时候，那个票就比韩国瑜低了嘛，对不对？也没有马英九那时候700多万，所以选总统跟选市长，大家要的那个会靠还是不太一样。选市长，你得喝花过后路平灯亮水沟通，我觉得李世川是适合的市长人选。你说再进一步以后，你问我要不要选总统，那是另外一个议题。但是问题是，也因为他都不谈这个话，那今天因为大家再去问的时候，蒋万安正好从后面走过去啊，就有媒体解读说，是不是态度变了？以前不是都跑过来唱歌吗？没有那么快发生。但是李世川还没，他也还不开口，还不松口。可是旁边的人已经对不对？皇帝不急急死旁边的人啊！我们不要讲说急死谁，谁告诉你说，基本上都已经是李世川了。好朋友李乾龙啊，这个也是明显的好朋友，所以都很明显的话，李乾龙就上我广播节目就讲啦，你对跟讲啊，我已经答应了，不是他不是已经答应了，这我要精确讲哦，他已经劝进，并且讲说你哪算我都聊了去，而不是说你帮李世川宣布啊，李世川跟跑那哪个阿猛谁有没有？他说我已经答应一个姓李的要当总干事，意思是说如果你选，如果他不选就没有嘛，如果你选我已经聊了好，这就是李世川。那李世川以前观众朋友。他不是只有现在的台北市副市长他以前的时候大家都了解他，认识他的时候在高雄的副市长，高雄的时候是路平灯亮水沟通韩国瑜，对。可是你以为他台北高雄吗？他最早就是新北市，是新北市朱立伦当时的他副市长，所以他那时候很熟。那时候2个很红的副市长，一个是李世川，另外一个是谁？就是侯友宜嘛。是。所以李世川是中华民国的副市长专业户。他最懂市政，最会做，没错。然后呢，我要跟大家再讲一个事情。今天就要讲李世川，我们57报新闻讲比别人多一点。你以为他就是副市长没有。李世川他还当过行政院的秘书长，他还当过国民党的秘书长，是。就立伦当总统的时候，所以政院的事情他了解，对。然后党的事情他也了解。所以辅选人脉、行政院跟立院的互动沟通无碍然后当副市长，所以市政还有行政院的国政跟党务他都熟。所以讲到这里，你觉得还有哪一个人会在2024国民党的人选当中比他更好吗？那至于民进党是谁，他得白孔啊？为什么？因为今天李世川既然要出来选，如果是的话啦，我认为会是他。会是他的原因，并不是说他想，他并不想。对。可是国民党没有比他更强了，他对国民党也有使命感的时候，只要他太太同意，他就会出来。那民进党现在看起来，苏巧慧她是民进党的新北市党部的主委，对，也是责无旁贷。那大家会去挑一个问题啊，变凶啦，赖清德跟手机兄弟不好啊，对吧？他们现在看起来虽然不是兄弟啊，也没有那么坏。那如果苏巧慧她的民调高，民进党还是终究看民调，在新北市这一局，现在看起来有可能会跟他可能拿来台面上讨论的一个就是秘书长林右昌啊。可是林右昌毕竟不是苏巧慧，他第一个他本身是三鶯这个土数的这个立委，爸爸又是穷，收金穷，对不对？然后再加上他自己是主委啊，那又是立委又是主委又在地方，他只要民调最高，他的可能性还是高的啦。所以2026还有一阵子，李四川对没有错，我认为他就是国民党
最有可能的2026新北市市长的参选人。好，刚伟汉漏口风了，明显你到底掌握到什么样的内线消息？川博选定了，对，台北市啦，台北市补了第3位副市长之后，其实大家认为说川博要走了，没有那么快啦，大概是这样子啦。第一个，都要伟汉讲嘛，川博担任过高雄、新北跟台北3个副市长，那接下来怎么办？也共同样把自己的前面的市长之路先把它敲平啦，大概就这样。所以基层他有持续在跑。我讲个小故事好了，新北的里长总共超过1000位哦，1000多个里哦，很大哦。新北所有里长，川博几乎都认识，名字都叫得出来，所以他地方你说名字都叫，名都叫得出来了，真的。他到哪一个里，我跟他去过嘛，哦，他李乾荣过去也担任过新北的民政局局长。李乾荣知道认识的里长还没有川博那么多哎，川博到各地到新北去，哪一个里有多少人口，里长叫什么名字都叫得出来呢？记忆力有没有好？所以你说他给共推拿铁锤的，当然工程上包括台北市现在几个重要的工程，包括大巨蛋，未来包括金华城，甚至北市科需要川博的工程专业。可是他除了工程专业之外，他的地方整合，包括他的地方认识的人脉，还有真的是有温暖呐。跟你讲的那么熟的所有地方的，包括我听到的是这样子的，地方目前包括陆陆续续有在做整合，从里长的系统、民政的系统，甚至很多大家。老讲最简单啦，我问我们哦，台北哦、新北哦，要选议员的啦，大家要连任，我就问他们了，私底下问他们说，哪一个人当市长对你们有加分的效果？你们最想要哪一只母鸡？哪一只母鸡的羽毛最多嘛？给拿铁锤的那一个啦，所以就很清楚就是这样子啊。所以包括李四川他的那个脸书叫 Hammerly 啦。虽然他的那个追踪哦不到10万哦，可是他每一篇贴文的按赞数哦。不会输给侯友宜，也不会输给蒋万安，所以他在党内的人气是非常高的，大概有基本做整合，只是说他要离职的时间点，我认同伟汉呐。不过我知道的讯息是这样，可能在明年就会发生，至少可能快的话就明年下半年啦。第一个需要有让他台北市副市长的一个身份，继续把台北市的重大工程继续锁螺丝，包括未来大巨蛋不能再漏水啦，国庆没撤啊，将会要演唱啦，如果再漏水，哦，在嗨啊，所以我看川博的脸书也贴啊。医生惊地扫，师傅惊俩捞，大巨蛋不能再漏水了啦。所以依照他的工程专业去处理好。那接下来选举的行程，我就会放到比较后，大概最快要到明年下半年，川博才会真正进入一个选举的节奏跟行程啊。是，凤馨你怎么看？我觉得李四川的几率其实已经超过了90%了，9成，超过90%。我的意思是说，现在国民党内我看到的所有的民调都是李四川最强，所以呢，第一个在国民党内其实已经形成了一个共识，非川博不可行，因为他的人和实在是没有话讲。刚刚提到了嘛，新北市、高雄市、台北市，然后呢，要他去行政院当秘书长，他就去行政院当秘书长；要去党去当秘书长，他就党当秘书长，所以他帮了很多人。很多人都欠他一份情，那现在关键点其实在他个人的意愿啊。我其实在今年的3月的时候曾经见过他1次面，然后我8月底的时候，也就是上个月底的时候也见过他1次面，2次的态度就出现了变化。有什么变化？我觉得在第1次的时候跟他谈说啊，你不要生气，第咱们是被宣布啦，那就我们就你知道私下聊天一定是这样子的方式，这样他就会说。不啦，卖啦，好，就那个态度是很坚决，而且很厌恶的那个样子，你不好意思再谈下去。那这一次呢，当然你见面打招呼，当然人比较多，就见面打招呼说啊，副市长当时被选市长啦，哎，刚刚是讲一声呢，这样好，我们其实就这样打招呼，他就说不啦，你应该看得出来那个态度上面转变吧。我当时就觉得，我当时回到我的位置上的时候，我就跟我旁边的朋友说，他选定了。你就说他选定了。我说他选定了，因为只要他不坚决的拒绝，他就一定会接受。我觉得他跟那个当年就是王宏维接受，然后去选那个补选立委是一样。你一旦没有坚定的拒绝到底的话，其实各方的人情压力就会逼迫你非要做这件事情不可。我相信蒋万安也是因为这个压力，所以他要赶快找这个跟土木相关的第3副市长，要赶快能够上手，因为蒋万安恐怕都承受了极大的游说的压力。那现在就是民进党这个地方哦，其实到目前为止，本来认为民进党内呼声最高的其实是郑文灿。
啊，他的这个民调各方面数字是最好的。但是因为郑文灿涉及了这个弊案之后，他当然就出局了嘛。那剩下来的人当中呢，除了苏巧慧，当然有人传林右昌，但我觉得现在林右昌面对了一个极大的难题，就是基隆市长的罢免案。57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俊相又来了，谢谢大家，是你们的订阅数加持了我们，让我们在4月6号中午过后破100万了，多不容易！你知道每一天晚上9点到11点，他在播的时候，我要盯着直播人数，升还是跌？一觉醒来，我要去看有多少人来点阅。一段时间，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最后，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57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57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相。Come on, come on, come on.